Hello， 大家晚安，欢迎来到拥抱心理，我是拥抱心理的所长钟宇章心理师。前面3集我们邀请了盛峰心理师来聊爱情里面的议题，从暧昧到我觉得第2集跟第3集比较讲的是我们在一起了，但是爱情里面有的时候会遇到的一些比较常见的两个状态。对，4、5集盛峰心理师真的要来分享比较哀伤的一个失落的一个部分。不过爱情说真的有开始，的确也都有可能会有结束啦。对呀，也都会有结束。第4集其实我觉得这个蛮重要的耶，就是如果我发现我跟对方不适合，对，那到底要不要分手？要怎么思考这件事情啊？是，基本上呢，先说我们不会告诉你要不要分手，对不对？因为我们不会，其实对要不要分手，有的时候好像不是真的不是重点。对，我们也没有办法为你做决定，但是呢，可以做的就是陪你去探索，在这段感情的关系里面，你有没有得到你需要学习的一些成长。我们都会说啊，其实就是感情就是透过另外一个人来去跟自己互动，然后看见自己某一些没有意识到或者是盲点，然后在这过程成长嘛，所以如果我们没有去看见的话，你就算分手啦，很多时候我们进入下一段关系又会重复的轮回耶。不过盛峰心理师从学习的角度来思考要不要分手，对，这个会有什么不一样吗？你可以举个例子吗？很多时候我们可以想一下，我们想要分手的原因嘛，可能就是他没办法理解我啊，或者是呢他没办法沟通啊，他不适合，对不对？但我们就要去思考，是他真的是完全无法沟通，还是我们对于爱情有一种我们自己想象的理想化，或者是某一些幻想的一些很难做到完美的那种状态，我们一直用那样的标准来去看的时候，我们可能就没有回到现实层面。那当然，如果我们分析出来呢，的确是对方他太没办法满足我的需求的时候，或者他的确这个对方没有办法符合这个想象。对，而且每个人对于爱情需要的也都不一样。比方说有些人觉得说，他能够接住我的情绪，只要有80% 就 OK 了。可是有些人只需要40%啊。他看重的不是要接住情绪而在一起嘛。那这个考量点就非常多了。但是呢，通常啊，我觉得，从一个关系当中，通常会考虑到分手呢，可能不外乎我觉得几个部分。第一个部分就是你的自由受到了限制。第二个就是太常有被情绪轰炸，或是压力，或是勒索的状态。然后第3个就是你自己内在对于被支持或被爱的需求没有被满足。简单来说就是呢，在爱情里面，这个灵魂啊，这个人他没有办法持续的自我成长，因为一个人都有每一个灵魂都有他自我成长的自然而然的历程，所以当这样自我成长自然而然的历程被卡住的时候，就会有很多的痛苦跟情绪了。意思是盛峰心理师说，你刚刚说的3点比较跟个人内在成长有关系，对，受到限制有关，而不一定是外在到底发生了什么事。的确，所以在这个过程中，我觉得我直接举几个故事好了，这样可能会比较清楚。对，因为刚刚这3个，如果从内在灵魂来看，的确比较不熟悉。好，那我讲一个故事哦，就是有没有人或是你的朋友是这样子的？他呢，就是呢跟对方已经在一起蛮久了嘛，但是呢他会遭到对方的暴力，但是呢这些被暴力的人呢，他又不分手，那会是为什么呢？我们明明就会觉得说，他如果对你那么糟，你为什么不分手？那当然有很多原因去解释哦。那有可能的原因就是他会怕他分手了，遭到对方更恶意的对待。所以在这样的状态下，我们是不是反过来去看见的就是，第一，我们自己的支持系统不够，没有办法有足够的安全感，对吗？
那第二就是呢，有些人呢，他们是表面在别人面前都维持良好模范夫妻的形象，但是呢，在背地里他就是遭到这个暴力的对待，可是呢，他放不掉那个社会的良好形象的那种面具，或是这个戏服，所以他就是只能撑在那边，那第三个呢，会影响到我们去不敢分手，没有力量分手的，就是也许在过往的生命里面，他没有学着成为他自己。所以他把力量都交给别人了，可能他就是很温顺的小朋友啊，爸妈叫他做什么他就做什么，所以他从来没有为自己发声跟表达自己真实的感受的这个经验，所以他也不敢为自己发声。所以当然这些种种的问题就会让这个人呢失去力量。所以失去力量的人就很容易被另外一个人控制。那这样的过程中，他就会造成他很痛苦，想分手，但是他又没有办法。这是真的。不过我觉得生活心理师其实你在谈的是一个想要分手，或者是可能想要离开的人，但为什么下不了决定的时候，对，很多时候我们大部分都是从外在事件，可能是。这个对象不适合你啦，或者是其实你们就是发生这些事情啊，我们会觉得好像应该要分手，可是有的时候我觉得很纠结的地方就是觉得应该要分，就像刚刚的故事来讲，应该要分手，但发现自己很纠结，对，但从这个时候真的发生在这个纠结或者是这个难题出现的时候，有的时候是可以回过来探索自己的感觉也好，或者是一些过去经验也好，或者是可能像你前面讲到的潜意识的部分，没错，到底那个缺乏的可能会是什么，或者是某一种害怕担心到底是什么，是吗？所以在这样的刚才的故事里面呢，如果说啦，这个主角呢，他慢慢的长出自己的力量，可能他去找支持系统，也许他不一定会分手，因为他有力量，他就可以跟他的另一半做沟通，或至少有一些抗衡的一些部分。那当然，他可能喜欢另一半，还是有另一半对他好的那部分。如果他能够调整自己的比较暴力的行为的话，是借由这个主角他自己提升力量，开始有这个沟通能力的时候，也许这一段感情就会有一个转变。那分不分手，那当然就是另外一件事了。所以很重要的就是回到我刚才一开始说的，在感情里面呢，我们要去看说我有没有真的在这段关系里面学到或修炼到我该学到的。如果他直接就分手，他交的下一段关系可能又会是类似的对象。所以其实生活心理师你要谈的就是说真的是在思考分手的这件事情啊，如果我们从学习的角度，就是我在这段关系里面啊，我缺了什么，对，然后让我其实陷入了要不要分手的纠结，这其实就是一个学习嘛，因为其实那个角度不一定全部都是看这个对象到底适不适合我，他做了什么事情啊，而是也去看的是，我什么原因会陷在一个就是到底要不要分手的，或者是我不敢分手的一个纠结的状况里面的时候，其实搞不好真的分不分手，其实并不是重点，而是你怎么样在觉察自己之后，透过对于自己的需求的更理解，然后或者是真的再去实际的觉察自己的感觉或肯定自己的感觉，可能搞不好答案慢慢就出来了。没错，所以通常啊，就是犹豫不决才会走进治疗室嘛，大部分对吗？那你都已经很确定，你也不会来找治疗啦，你就是要分或不分，你就很清楚。所以当我们慢慢的学习自我成长的时候，我们答案自然就会出现了。所以其实这真的是为什么心理师都不会跟你说你到底要不要分手，的确，而是会跟你讨论一些其他的，你觉得不要想这么多嘛，而且为什么都可能会想一些跟自己有关的状态啊？为什么要去探讨我的原生家庭？其实我们的目的就是的确这个。
而且回到高敏感族群啊，很多高敏感的就是在关系里面情绪张力很大，很痛苦。但是呢，要分手又很担心我好难得遇到我这么喜欢的另一半，而分手可能再也遇不到，怎么办？那就会陷入这样的纠结。但是在这样的纠结过程中，我们其实最重要的就是要回到自己来处理自己内在的坑坑洞洞。当我们越来越自我圆满的时候啊，其实有没有分手，那真的就是另一件事情了。真的是透过爱情修炼自己，或者换句话说，这个修炼是更认识自己，是啊，对自己更了解。生活心理师要不要鼓励一下高敏感族群的人，更认识自己到底有什么意义？其实，当我们越认识自己啊，你会越清楚你自己是谁。当你越清楚你自己是谁的时候，别人说的话，或是你可能会很在意别人的眼光，那些东西就会慢慢的褪去。你也可以走向你人生自己想要的方向跟道路，而不会纠结在别人的眼光里。因为我们往往纠结在别人的眼光或别人的期待里头，是因为我们内在需要从他们身上得到爱跟支持。可是当我们开始学习我们自己可以给自己爱跟支持的时候，我们就慢慢的不需要从别人身上得到的时候啊，他们对于我们的生命的影响就越来越少，而我们也能在我们生命中越来越活出真正的自己。刚刚这句话其实真的很感人，因为其实很多人一提到分手，真的就会觉得超级孤单的，然后那种孤单的感觉好像要吞噬他都忘记其实自己一个人搞不好真的也可以活得很完整啊，然后活得很充实。不过下一集啊，我觉得也是一个失落的议题，是会不会搞不好有高敏感人其实很认识自己之后，他有可能会被甩，有可能啊。所以下一集要来谈的是，如果被甩失恋了怎么办，对不对？对，没错。这5集真的是包含爱情的蛮多面向。的确，从开始到结束，我们都把它谈起来。从想要分开跟被分开，都要来谈一下哈。对，真的是被分手，真的是很人生的一个关卡。至少在我自己的经验里面，所以下礼拜要来听盛峰心理师要怎么样来再次的可以翻转这个困境。OK， 好，那我们下礼拜见喽，拜拜。